跟随聪明资金是一个好主意，这实际上呢是一个币圈的投资方式，也适合于任何的市场，简称跟着大鱼走。但在加密货币领域，我们称大户叫做金鱼。除了比特币之外，加密金鱼最近一直在关注波卡。那金鱼总是有他们的理由，所以我们将具体看看他们为什么要投入波卡，以及我们会环绕波卡生态系统的一些更新。Bybit 东南亚大赛将会在今天进行，报名时间是在5月6号到20号，那比赛的日期是在5月8号到31号。奖金发放日是在6月1号到15号之间。那这个比赛呢是会分成2种的。那第一种呢就是战队衍生品交易量啦，和战队盈亏率。那首先我们来谈一谈战队衍生品交易量。那首先呢就是我们要去选择我们想要的战队。那接下来就是看整体的交易量啦。那我们拿最高的交易量来说，也就是整体的交易量要超过50亿美金。那只要整体的交易量超过50亿美金，那大家就可以瓜分到8万美金的奖金池。那第一名的战队就可以被瓜分5.2万美金的奖金池。那前面10名交易量最多的赢家可以瓜分5.2万美金的50%，那其余前30名交易量最多的赢家就可以瓜分剩下的50%。那这里前30名的意思呢，也是包括前10名的玩家。那之后呢，就是第2名的战队可以瓜分2万美金，和第3名的战队可以瓜分8000美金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谈一谈战队盈亏率。那假设这个比赛的总交易量超过15亿美金，大家就可以瓜分4万美金的奖金池。那排在第1名的战队可以瓜分2.6万美金。那前面10名盈利率最高的参与者可以瓜分50%战队的奖金池，其余50%将是符合条件的成员。通常你的交易量不要太低，都会被瓜分的。最后呢 Bybit 还送给大家一个特别的福利啦，那就是8000美金奖金池瓜分。只要你在活动期间首次通过 P2P 充值最少100美金，活动结束将会获得10美金的空投。充值必须在报名之后的7天内完成，活动期间账户资产不可以少过100美金。那现在金鱼正在秘密的买入 DOT。 那波卡是关于所有不同的区块链能够相互交流和沟通的项目，这是波卡的目标。许多项目目前也在追求这一个目标，波卡是其中一个在这方面取得重大进展的项目。但正如你可能知道的，波卡在2023年末也遭受了下跌，目前有一点的反弹，因为它得到了加密聪明资金，也就是金鱼的大量关注。例如最近的机构流入高达500万美金，同时零售对波卡的兴趣也增加了，这使得波卡的表现超过了一些竞争对手，比如 Solana 和 Cardano。 自从3月份以来，波卡见证了一些相当疯狂的事件，例如波卡的记录超过60万个活跃地址，这是根据数据显示的，这使得它领先于以太坊、Aptos、Avalanche 甚至是 Cosmos。 这是一个里程碑，展示了网络内的活动。此外，波卡数据还显示了有60万5千个地址中的41%，或者是248千归属于 Moonbeam。 此外，拥有一些现金的独特账户数量也正在增加。我们在这里讨论的是，到了3月底有559万个账户，比前一个月的553万增加了。所以很明显，这些数字看来越来越多人正在参与其中。波卡今天略有上涨，尽管这个月很艰难，但目前的价格是7.2美元。但专家确信牛市将会在今年发生。那波卡基金最近宣布了波卡 2.0 的到来，这是一个重大的变化。为了更好的理解这一点，让我们先回顾一下历史，然后再谈谈波卡 2.0 的版本。那波卡志在成为最具体的互操作性的区块链平台，并不是成为所谓的以太坊杀手，这个角色就留给 Solana 和 Cardano。 相反的，波卡希望将链连成一个单一的网络。波卡通过依赖一个主区块链，也称为中继链，来战略性的实现这个目标，并且还引入了所有这些其他用户创建的区块链，这相当被称为平行链。这就像一个大型的区块链派对，许多最好的项目都被邀请了。因为波卡有一个非常酷的做法，拍卖中继链，你可以把这看作为不同协议在网络上做事情租用的空间。由于每一个平行链都有它特殊的任务，因此
可能性几乎是无限的。你可以想象，一个平行链像是一个去中心化金融的枢纽，或许另外一个处理你所有的稳定币交易。那波卡 2.0 将事物提升到全新的级别，它引入了敏捷的核心时间系统，还取代了基于拍卖的模型，并引入了在分配网络资源方面的转变。这种模型确保开发者可以根据需要随时购买区块空间，无论是大批量还是小批量。因此，这种新模型可能会吸引更多的开发者加入波卡。波卡 2.0 在核心层面非常适合应用程序，因为它强调了共享安全，这意味着每一个人都在互相照看。它还将增加灵活性和可扩展性，这意味着应用程序加入波卡的过程将变得非常的容易。此外，波卡 2.0 还引入了一些其他很酷的功能，使波卡更加安全和高效。波卡 2.0 也有一个新的质押系统、链上财政和更好的治理系统。波卡 2.0 还为波卡引入了表情包、游戏和其他酷炫的东西。但我们应该问一个问题：为什么这对波卡代币最终很重要呢？随着波卡 2.0 项目的推进，项目将需要用波卡来获得核心时间，这意味着对波卡的需求将会增加，最有可能导致波卡价值上升。此外，拥有额外核心时间的人可以选择出售它，进一步提升 DOD 的价值。同时，通过波卡的 DeFi 服务，波卡持有者可以赚取奖励，这也使得代币更有用，希望也更有价值。最好的部分就是，当核心时间被出售时，部分资金将进入波卡的财政库，然后波卡持有者将决定如何使用这些资金。这非常注重保持社区的参与和网络的顺畅运行。此外，有时未使用的额外代币会被销毁，这有助于控制波卡的供应。波卡 2.0 非常有潜力引领波卡迈进增长和发展的新时代，这将吸引更多新项目涌入。我们有理由相信，波卡最终会恢复到之前牛市的高点。现在我们距离最高点的 54.98 美金，大约是2年前在2020年的11月4日，下跌了 87.38%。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，你是否对波卡 2.0 有信心，以及你是否认为波卡可以突破它之前的历史新高呢？